Hello，前面的大家好，这里是小钱变大钱，然后我们这边是那个 5K 战法，我是分析师黄宇辰，然后我们今天要来讲一下，是说上周我们有讲到一个叫做支撑与压力，那些支撑与压力就是说它不像是一般的那个均线，它是那种它不是用五MA来算的，而是用那个很多 K 棒去做一个平均数，然后的高点跟低点去做平均数，而不是采取中位数，中位数的话比较会偏向是那个所谓均线的动作，那高点跟低点这样子比较容易抓到支撑与压力，因为常常在那个地方会变成临界点，那一旦突破之后呢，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均线突破。那我们可以看到一的部分齁，因为它这边是一个那个下方有两个一的部分，下方有两个黑 K， 然后它就是那边其实已经慢慢变成一个压力了。那个压力呢，只在一旦突破之后，那个缺口通常都会被补完。然后呢，看到二的部分，我们可以看到那个缺口，它其实在那个下方缺口其实是已经先补了，但是一直补不过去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没有办法有效站上去。但是到了二的那个蓝色的那个点的位置的时候呢，它是收在最高，就刚好是压在那个临界点的位置。那就是代表这个盘通常要超过了，它不会马上的那个下跌，而是会一路上去。至于上去多少，就要看接下来国际局势。如果国际局势如果很好的话，就会像二的那个情形，它会涨的幅度会比预期多很多，因为它会顺势一路带上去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为什么今天要讲均线突破这个东西。我们来看哈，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是昨天礼拜一的时候，它的那个位置就是突破的，它刚好是压在那个10那个892的位置附近，那这个地方突破了之后代表什么呢？代表接下来可能又有一波行情可期，而且我们在上礼拜有就有说的，外资是这一波行情最后一个上车的那个法人，所以接下来你们觉得它会往走多少呢？一般来讲齁，这一波的行情如果外资是最后一波的话，我推测啦，应该会走到5月6号11100点附近的位置，这还是它的支持那个结束。那因为这是我们说的均线突破，所以它走完之后11100点之后呢，才有可能会有一种回档修正的可能性。接下来呢，再跟大家讲一下说，接下来这个地方就是这边到底是 M 就是突破 W 底还是 M 头呢？我可以跟大家讲，因为这边已经算是 M 的左肩的那个下方，那但是这算是什么？中期的 M 头的右肩的，那再来就是一个是那个明年的时候，明年总统大选，我是说台湾明年总统大选结束，可能会再走一波下去，接下来最后一波就是美国总统大选，那这一波会走比较久一点，但是可能会突破到11500点附近，这是几率还蛮高的。但是以目前来看，我们先不用想那么远，我们先看短期的话，11100点应该是近期的目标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齁，选择权的部分，因为明天要结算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是说选择权你可以看到10900的那个扣居然大幅度的下降，反而是直接退到10950跟那个11000点。那目前来看的话，我觉得950可能也不见得是一个支撑，不见得是一个压力，反而比较像是一个换手的动作，那比较可能是11000点作为支撑。然后再来就是那个 put 的部分， put 的部分后，它从那个它现在已经是10800，但是你要看一下它的那个最大未平仓的部分的话，其实在增加，要看增加谁比较多，接下来会是10900的那个附近，可能反而是已经慢慢变成一个支撑了。所以接下来我们会偏向结算的，明天结算的话会是10900到11000点之间做一个结算动作。然后这么来看一下为什么会这样讲，因为从筹码看，你看可以看外资后从到昨天为止是连七买，他已经一路买上去了。那什么中秋变盘那些东西就不是重点，因为重点是筹码。像那个美国的话，他因为礼拜四的时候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我们来看一下礼拜四凌晨2点有一个联准会的利率决策，事实上市场认为后这一波几乎是笃定会降息了，问题是降息之后的动作是什么？因为大家都预测得到，那通常指数不一定会受影响，但是如果真的会受到影响的话，这一个就是联准会主席鲍尔他在那个
利率公布之后呢，它的谈话将会是最重要的关键。因为如果它又预测说它可能会再做一个降息的动作，因为他可能觉得贸易战可能还是有一个不确定因素，会造成全球跟美国的经济有一点影响的话，不然的话他不太可能会再降。但是如果他认为有必要再降息的话，可能会礼拜四再继续带动一波行情，那可能那时候就会在短期内直接站上11000点左右，差不多那附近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就讲到这边。然后那个下周的话，欢迎大家再来看一下那个小钱变大钱。我是分析师黄宇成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